你市长没死啊，你县长没死，你人在啊，翁章良在哪里？你所贴的照片、影片内容明显涉及散播不实讯息，不仅可能违反社会秩序维护法，也内容涉及假信息操作，可能影响社会安定，可能触及国安法。看你还青鸟！我操，第8天了，你家店还没来？第8天的水还没退，你跟我说这样募捐了1000万，8天的送你1箱泡面，那这不要送啦，送这干嘛？有意义吗？大家都想办法啦。Ladies and gentlemen, welcome the host. 台风完之后，嘉义的乡亲打电话跟我讲说，我自己的屋顶被吹翻了。你就是那个赖清德口中的红太啊来住店的不会起哦。嘉义的彰和苑上面，如果比较老的房子，上面的屋檐全部都是这样的屋瓦啦。它有什么问题呢？因为我们那边都是老房子，它的那个底啊是用木板做的，对，包含我自己家里面的房子啊，不是说你想要爬上去就能爬上去哦，因为你踩上去，怕房子会摔下来哦，会粉碎。然后这次回去的时候，花钱想要叫人找出工啊，人家说你要干嘛？爬屋檐，没有人要帮你。结果我从上面也不小心摔下，被那个梯子砸到啊，我现在脸还肿的。那个就是中南部现在面临的很大的问题点。为什么说这次下去啊？你说台电在救灾，我可以相信，你知道为什么？因为你没有电的时候，你光纤网络那些也都没有用啊。但是问题来了，像我家那边有电的，为什么网络的那个线断掉？中华电信在干什么？这是我家的窗户，它直接被那个台风贯穿了，然后雨水就直接倒灌进来，窗户直接被台风整个卷走。这夸张到什么程度呢？今天是第8天了，他们都没来处理。我可以开直播给你看，它有一个倒掉的电线杆还在那边，给它移走。哇，你小心一点哦，你小心一点，你不要被电到。你怎么充电？是在我妈车上充的哦，很离谱，你看，很离谱，很离谱哦。然后我要控诉一下那个政府到底干了什么，你知道吗？我们家是断电、断粮啊、断网，前5天是断网，前4天是断水，然后电到今天还没修好。然后你知道怎样？就是说最扯的是，到今天下午才来给我们送救灾物资，我今天只收到1箱泡面啊。布袋这是真的很惨。然后我跟你讲，政府实在太过分了。我之前还听群友说政府募捐了1000万什么的，但是我是根本不敢相信啊。他们说要募捐那些钱嘛，1000万嘛，但是我到今天才收到第1箱泡面。这是你收到的物资啊？这个道路水还没退，我们根本出不去，太扯了吧！我们村里其实之前有挖一个蓄水池，对，好像是政府出资的，但是你知道怎样？我就去看过一次，那蓄水池里面根本没水，水都在底下。哈，他们都有出水机啊，出水机根本没动，我的天！你不能有挖那个蓄水池啊？你水不抽进去要干嘛？我真的不知道他们脑回路在讲什么。我靠！所以重点是我们就出不去，但太扯了吧！而且说到这个，你知道吗？我到今天还没看到任何一个政府人员过来这里，太扯了吧！天哪，嘉义县比我想象严重更多。原来嘉义县只是没报。对，然后还有一件事，我就把这些事情报脆上面。对，然后我给你看看这些青鸟都是怎么回，十分离谱。我跟你讲，我后面删账号了啊！你被网暴，真的会气死。但是我完全没骂人，他们就说我在造谣政府。我的天哪！我靠！他那个自称是台电工程师的那个人，就要我们体谅他。你说这有没有很离谱？我就不管他是真的假的。他说这句话的时候，根本没考虑过我们现在生活。我跟你讲，那网军啊，这政府还在用网军，林讲还在用网军洗地呀。我跟你讲啊，你不要担心啊。如果你真的被告，好不好？你的律师费我来想办法。这些王八蛋，他就欺负你们，他们就欺负你们小朋友不懂，没关系。我跟你讲，哥一句话啦，就律师费你没负责啦，操你妈青鸟！你看你怎么样？就这样，我人都快活不下去。对他们来乱的吧？这太可恶了。没有，他们就给我感觉像是我这种穷人好像活该去死啊。重点是我已经快死了，确实都快8天了。你们存粮还够吗？不太够。我不确定。唉。我作为一个台北都市人嘛，我现在坐在家吹着冷气看着直播，特别爽。要不是我有初心者这个朋友，我完全不敢想象嘉义居然过得这样水深火热。所以就说，为什么2025了，一个现代、一个台湾号称发达国家的地方，会发生这种事情？8天啊，9天啊，断电、网络不稳。说真的，在学校10分钟没有网络，我就该叫了啦。他居然可以忍受4、5天呢。今天我要是没有接到初心者的电话，我还以为就台南已经够惨，因为台南是很夸张，是真的很夸张，因为台南那是官员是猪狗不如。但我是没有想到是说他妈嘉义更惨，台南好歹还见得到狗官啊，嘉义连狗官都没有啊！
啊，蔡依宇呢，每天都干干叫蔡依宇嘞，然后现在他们全部在封大罢免大成功啊！你他妈的蔡依宇的选区啊，嘉义县长呢？我的天哪！然后到最后就变新闻一条线，然后嘉义离奇死亡事件，一对母子疑似因为在灾区受困多日，出门寻找食物，不小心木筏翻覆溺毙，会不会变这样子一条？然后就结束了，新闻就一条啊，3分钟的价值结束了。2025年了，我的天呐！嘉义也给民进党执政几十年啊，中央25年给你执政17年啊，已经连续执政9年了啊。2025年的台湾他妈搞得跟第3世界没什么两样啊，气死我了！真的，这是最大的问题，不是我们要不要捐物资给初心者。我现在哪怕我直接抖那3万块给他，问题他没有用，你知道我买了3万块物资，没有人送得到他手上。现在是路断、电断，你车也进不去，手都进不去。因为停电这个事我是深有感受的，因为前几年我这个小区就停过1次电，停过2天的电，2天1夜。我跟你说，那个我们这边小区的人差点把我家电网电话给打爆了，当时还有很多领导人过来帮忙去解决这个事情。但是所以说我看到那个新闻，我就无法想象，我台湾的南部、中南部的居民能忍受7天没有电，而且是夏天，你知道吗？这样还那么卑微的去求那个什么，求那个赖清德跟那个黄伟哲。不像是一个民主国家，这已经跟那种封建社会没什么区别。你当官的就是老大，已经有那种阶级思想的这种出现了。我说你们这个台湾啊，也就选举的时候你们是主人，选后啊你们就跟孙子没什么区别了。你看看这个房子是不是跟现在台湾的这个房子很像？这也是老宅吧？这是08年的。我当时呢是这个地区的那个志愿者，你看它是不是非常的像？这可是17年前啊！我刚才看那哥们儿他发的那个图片，那个房子怎么17年了，这个房子还能这样？我不敢想象啊！我很震惊啊！不明白政府为什么能视而不见呢？你政府的那么多财政预算都到哪儿去了？你就算是说啊，我个人土地不可侵犯，那你就不能给老百姓点钱，把这个房子重新弄一下吗？林北啊，你居然跑到灾区去作秀啊！靠北啊，你在跟我开玩笑吗？你他妈把自己老百姓当成什么人了？我作为一个大陆人，我很不理解，我很激动。你知道我激动点在哪儿吗？我激动点，我当时我就是志愿者，后来有的发大水的时候，我也是志愿者。是。你知道512的时候我才多大吗？我才20几岁啊！没过3年又发大水了，我又跑那边去当志愿者了。你知道我现在的激动点是，我把台湾人当成同胞，我自己伸不上手，我很难受，你懂吗？这一次的状况是民进党始料未及的，所以他们一边在救灾的时候，他们一边在掩盖消息，所以他也不让你做太多动作。如果今天这个 credit 被在野党拿到了，那罢免还罢吗？罢不下去了。所以他们现在为什么全部载歌载舞，用尽一切的力量，在台北、在桃园、在北部地区、梅丰在地区，在这些蓝营要被罢免的地区，这一些县市里面，不断的创造声量，然后去那边做小丑的行为干嘛？他们就是要把目光集中在这里。老实讲，是因为他们救灾真的太烂，前3天没有什么灾难新闻就是停电啊、停水啊，那大家以为就是过几天就恢复了嘛，因为没有人知道严重到说岛这么严重，那也得多亏赖清德嘛，他自己要嘴贱嘛，岛3000多根电线杆，他自己亲口讲出来的嘛，3座电塔倒掉，他自己亲口讲出来的嘛。今天要不是赖清德就是这种个性，他那边养，他要真的给你掩盖消息，很多人会传了，然后他去恐吓你违反国安法。各位有没有去讲过？因为东南部就是光电厂的大厂，他如果让所有的媒体进去的话，大家就知道光电厂的事情了啊。那更别说像嘉义布袋那个地方啊，我也很难想象说到今天竟然台湾还有这种事情发生。如果正常处理不可能，但抱歉，民进党不是一个正常的政党，他们就是一群暴徒，一群抢劫犯，离嘉义县府只有15公里的直线距离，然后他们可以置若罔闻，嘉义县政府像消失一样，然后下一届一样连任。这现在最大问题是基层动员能力崩溃，然后又因于政治的因素，所以他没有办法去向外求援，或者他没有办法呢大张旗鼓的需要更多的资源的时候，他就在那边死撑着嘛。你们不是有吹的那个无人机国家队吗？
那个地方人口也不会特别多，你弄个几百架无人机送物资总可以吧？再不行，你弄个冲锋舟啊、皮划艇啊，你把人通通接出来，找一个临时的地方，体育场啊或者什么地方，让他们先住着，给他们物资，等这里火灾全部救完了，让他们再搬回来。对，你讲重点了，做得到的呀。黑哥，你讲到重点了。饿肚子我很难想象2025年台湾有人在饿肚子我的天呐！讲白了，民进党政府在白了，因为他们有恃无恐嘛。你想嘉义这种地方，他从来没有换过政党，国民党也推不出来跟他选啊。讲白了，他也知道了，民众党在这个地方更是虚无缥缈，他们就是这样想这个问题，所以他为什么不积极救灾？对他来讲，干嘛积极救灾？我积极救灾，正显得我防灾没做好吗？那既然我不积极救灾，等水自己退了，老百姓自己想办法收拾家园，这事就过了嘛，反正也没有记者来拍啊。